你不要得意妄想，我刚才要是用尽全力，你现在必定灰飞烟灭。只是我想饶你一命罢了。你能说这样的话，还真是大言不惭。大言不惭？放眼这四境八荒九州之内，有谁的境界能与我一较高下？仙人之下，我无敌。仙人之下，你也还好意思说？可笑，可笑。可如果说我是仙人之上，放屁！你不会以为自己找了几个帮手就可以大吹特吹了？仙人之上，无敌于世间的只有天尊。不错，唯有天尊可以俯瞰天下，视众生如蝼蚁，凭你也配和他相提并论？不过是找了一些能打的帮手而已。狐假虎威，你这算是什么东西？可如果说我就是天尊呢？继续装啊！张胜，我愿助你诛杀此大逆不道之贼，我也愿助。你可想好了，刚才我没有用尽全力，这次你就没有那么幸运了。你大可一试。哎，不要！江云，他现在已经是金丹巅峰半步成仙，没有人能打得过他。张公子，都是我的错，你放了他吧，我也愿意嫁给你。你不是装高冷吗？不是跟我玩清纯吗？不是对我爱搭不理吗？你现在还不是跪在这求我吗？